有实力敢随便，有请小跑猪联盟出战成员瘦子伊瘦和他们的助阵 homie Giga Shit， 由实力起程点走上舞台。希望他们是首抒情歌，那我们就胜算会高一丢丢。哎，那个胡子留得很有型啊。其实想这边介绍一下西哥，他其实是来自新加坡的饶舌歌手，在新加坡现在就是 like top one 第一的饶舌歌手。他是在新马推动 hip hop 文化的人。今天我觉得很有一个荣幸，可以把他带到这个舞台，把西哥介绍给大家，让大家知道他是一个非常优秀的音乐人，而且他对这个文化贡献的非常多。大家给他尖叫声好不好？Let's go！ 西Respect。 那想问一下我们的西格，有什么样的话想要对我们后面三个联盟说的吗？看到那些不一样的联盟表演也是很帅，所以我觉得今天表演给观众朋友们，只要他们开心，我们音乐人也是开心的。我以为他好狠，很帅。我们是2015年顽童来新加坡演出的时候第一次见面的，就从那边就开始很欣赏他们的 hip hop。我们是分隔两地嘛，常常就是在网络上讯息啊，然后或是看到 story 的时候，他就是 hello 我说，哎，最近看你怎么样，很酷，就是彼此一直在关心着彼此的近况。每个人都说他很帅嘛，对吧？可是每个人以为说他瘦子是帅在不知道他自己帅，坦白讲，瘦子是很知道他自己是帅的。是的，知道，我家有镜子。